夜作纪云，哦，伊个一更二更这嘛，哦，啊不是讲到这，一更端坐，节家子打坐嘛，疑神急躁，敏同虚，疑神啊，就是元神啦，元神清伊，急躁，伊见面就入来咧，这见面就入来，见面就是成个境界啊，哦，急躁敏同虚啊，同于太虚啊，进入太虚的状况，太虚的啥就是性，况且由来不生灭，况且就是长时间呐、啊，从古至今呐、啊，它的由来，它的来去本无生灭，伊一见面就已经入去见性的境界咧讲话，何须生灭？灭无余。何须生灭？何须生灭？这四字就是咧讲世间法内底灭无余。你世间法你看伊灭生灭嘛，哦，灭尽嘛。你讲何必需要？啊，反正就无啊，不生灭嘛。一切诸法皆如幻，所有的法，所有的法都是如梦、如幻、如电，都是虚假的，迄种世间法。哦，你成的境界内底是无，哦，所以伊是无咧讲话，迄种假。本性自空，哪用除啊？你本来就迄个，你咧性空啊，空性内底本来就无啊。是安那？你爱要家己，要来灭，哦，哪用除？不必了，不要多此一举了。若是心性，非形象。如果你了解了，你解了，解开了解，真解的解，你已经了解了，是心明心见性的意思。若是心性，非形象，伊伫迄个境界内底，无形无相，哦，无形无相，无一切心相、灵相、法相。但问题内底，森罗万象具足，同款有。但迄种是，你恒沙河界内底看，同款有，哦，但迄毋是形象。那个不是形象，所谓的形象就是讲，你世间法内底看得到一切的相，湛然不动，真自真如，就是你迄个境界内底没有动心起念，自真如，维持在那个状态里面，那个境界里面，迄个是真的。二根迷神转明净，我就按一根到二根嘛，一起在打坐嘛。迷神就是离咱的原神内底，清，啊，就无啊，伊这从到头啊讲了就无啊。无啊，伊才是清啦，转明净。而且转明净，伊当了解什么是明心，什么是性，伊会了解；什么是静，伊嘛了解。不起意想同真心，在那个境界里，他不能起一切回忆、思想、思考。就是起心动念的意思，在那个境界，同真性，就是跟原来融入了，融在自信里面，同真性，森罗妄想，并归空。明明觉见到森罗万象拢有，恒沙心拢有，但是
伊无感觉伊看，明明有伫个，伊无感觉伊看。身罗万象，并归空。现在并归空的，因为伊都无起心动念，伊都无感觉有看了。明明有觉见，但是伊都无用伊即马看到的是身罗万象。更执有空还是病。如果你执着在这是空，你嘛是病啊。你若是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毋够执着哪来？起心动念而来。既然你起心动念而来，更执有空啊！你看这是空，还是病？还是84000病本，8万法门就是84000的病本。因为你知影有嘛？伊这见面就你咪在讲神的境界啦，伊无咧讲迄个世间观的境界。诸法本质非空有，所为完本质原来非空非不空，非空非不空啊！但它能生万法，凡夫妄想，论邪正。一般的众生妄想，我即摆咧见识，我安尼是毋是开悟？我拄啊迄个境界是毋是正道了？我拄啊迄个境界是毋是维持离自性的如如之境的？凡夫会有这种妄想。但这妄想自己还不自觉，这是通病，修行的通病。凡夫妄想，论邪正，你不要去甲论邪正，听到根本就无真理无高晓，你去甲论邪正，拢是邪。若人不恶，其居怀。若人不恶，什么是不恶？你有见看下这？不过就是没有是非善恶。若人不恶，真简单，这两个母仔寄出来叫做不二门就是咱像教伊讲，有这不二门，若人不恶，若人不恶，不二门居其怀，怀是什么呢？咱的胸膛，胸臆空洞，虚怀若谷，怀的那怀抱就是怀。居怎么居呢？根本连这个居也没有。实际上，他们要用语言、文词汇来表达这个境界时，这是真难呐。所以有一半字有时伊有讲的，但是这个居，若人不恶，居其怀，连居也没有。住啊，居就居住的意思啊，住所。居嘛，就是住所。那就住在家啦。不恶居其怀的善恶住在家，住在你的心内的意思。住所，住在这个住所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因无所，无通好住。因无所住，无通好住，所以不用居啊，他没有居啊。所以讲，若人不恶，居其怀。你住在家不恶，什么叫不恶？善恶、是非、正邪，拢无啊。连居也没有，为什么？修堂啊，穿透，所以连居也没有。谁道极凡非是圣？想了解这个凡人，伊即马
是不是圣灵？谁会了解？比如讲这个人哦，伊目前伊咧开房境界内底，迄个热房境界内底，无人知啊。你看嘛是反应啊，一下嘛是一个肉体尔，但你唔知伊咧创啥。你看是表面啦，唔知伊内在一定就是。谁知啊？无人知啦。三根心境等虚空，遍满十方无不通。也就说1、2、3、4、5嘛，画迷啊，心境等虚空，也可以讲心境处虚空。处，真正啊啦，无受一切外界的干扰，你要干扰伊嘛无感觉啊，伊无感觉啊，已经入定啊啦。遍满十方无不同，遍满十方啊，宇宙浩瀚，完全都没有障碍，全部相同。这种境界啊，只能体悟啦。刚才我用你体验5年啦。遍满十方无不通啊！山河石壁无人障，恒沙世界在其中啊！造出来恒沙河景在其中，拢你列名，拢你列行，随时都在，包容了你的身体，包容了一切万象，包容了十方世界，所以恒沙世界在其中。山河石壁无人障，为什么不能障呢？你山河石壁天地也是恒沙世界里面的东西，都包容你，都包容掉了，包容住了。所以恒沙世界、恒沙河境、恒沙无尽，都可以这样讲，在其中，世界本性真如性，亦无性即含容。世界安怎来？世界这2个形容词啊，形容我们生活的地方啊。本性它的原来，它真正你如如境界，这总共来对。亦无性即含容啊，无性。你想啊，想我要见性，有性的存在，你心嘛有存在这，嘛无安尼。亦无性，即马上可以融入了。返璞归真，什么真呢？归入大道的本根的性。非但诸佛能如此啊，有情之类并皆同啊。所有佛我都安尼啦，有情之类并皆同啊。众生嘛同款啦，众生只要有人，伊是地狱，伊嘛有法度，是买到尔啦，有心甲无心，有智甲无智啊。所以讲，非但诸佛能如此，诸佛能如此，诸佛的众生修来啊，四根无灭，亦无生。这个头前讲同款，本无生灭了，而须再灭了量与虚空，法界平。量与虚空这2个都是空啊，量也是空啊，虚空也是空啊，法界也是空啊，所以是平等的、相同、相等。无去无来，无起灭的，无去无来，无起灭啊！有无去无来，无起灭，称为静。本
无生灭，本自具足，本无动摇，人生万法，就是咧讲，无来无去，无去袂，伊个见解，非有非无，非暗明，它不是有，也不是无，嘛不是明，嘛不是暗嘛。你若讲我要明呢，暗的我袂，你嘛唔对啦。你讲我要暗的，明我袂，你嘛唔对啦。非暗非明，非无非有，不取诸见，如来见，无明可明，真佛明。不起诸见，你没有起心动念，如来见，你就明心啦，明心见性这个原来如此意思啊，无明可明，真佛明啊。哎，那这个无明啊，无法度用语言文字名称去称呼它，没有办法。无明可明，真佛明，所以假名叫佛了，假名叫佛了。唯有悟者，应能事。未会众生如落盲，唯有悟者，应能事。只有悟到的人，伊才会知啦。悟到开悟了解迄个境界人，伊才会知啦。未会众生如落盲，未会到，未悟到的，会修行的人，他还是属于盲目的盲人一样。五根般若，照无边了。不起一念，立三千了。五根，就讲伊咧大概咧时间啦。般若智慧照无边啦，三身四智已经出来啊啦。般若智慧已经出来，照无边啦。当然十法界皆通嘛。不起一念，你赶快维持无起心动念，立三千，立什么三千呢？立3000世界，3000世界。但是我大念才咱才一个世界尔，你行袂出去啊啦！不起一念，你就无念头，全部协同称为立3000。3000的世界啦，遇见真如平等性，圣物生心即目前啦。若要看见性。真如的见性、平等性，若要开悟明心见性者，圣悟身心啦，即目前啦，你莫起心动念啦，就安尼尔啦，就在你的眼前。我一直讲拢伫你面前，就是伫你的面前，从来没有背弃过你，是你无要探讨开悟，原来如此，随时在你的面前。累世累劫，几世几条地拢不管啦。从古至今都在里面，圣悟身心啊，即目前，妙理玄奥非心测。这个真空妙有这个原理啊，既玄又奥，没有办法用你心来测量。我懂，为什么呢？你要心要起心动念要测量，你着相着法，有个看没有？不用寻主，令否极，免总甲找到家己精疲力尽，没有必要。不用寻主追逐嘛，找寻嘛，令否极，互你家己身心俱疲。你家己。头海国圣悟身心即目前，你只要头海国会晓做甲体悟到迄个境界，安尼你自然就开悟。若人无念即真求啊，更若有求还不是啊。若人无念，你无念无起心动念者，迄就是真正有法度进入迄个境界啦。更若有求还不是啊。比你迄个求迄个找啦，还是找无啦，无法度明心见性，
无法度四字本心见真自心。你遐叫嘛无啦，无效啦。大家有啥物问题？这个讲七字啊，有你爱讲，你嘛是袂慢。啊，有啥问题无？这完全按一根开始打坐入去，见面就见成，维持在那个境界，时间长短，一律。破相论啊，吉星是众善之源，吉星是万德之主。恁要做一项善事，是不是？你先起心动念，发心，发善心嘛，那是源头了啦，那是本源了啦。吉星是万德之主，你要做什么功德主啦、福德啦，什么那个功德、福德、道德啦，德行的代志，拢是按你心开始。心是主人嘛，破相，来小白一点。问曰：若复有人自求佛道者，当修何法为最省要？答曰：为观心一法，总摄诸法，最为省要。故曰：何一法能摄诸法？答曰：心者万法之根本，一切诸法为心所生。若能了心，则万法具备，犹如大树，所有枝条及诸花果，悉皆一根。栽树者，存根而使生殖；伐树者，去根而必死。若了心修道，则少力而易成；不了心而修，费功而无益。故知一切善恶皆由自心，心外别求，终无是处。问曰：云何观心称之为了？答曰：菩萨摩诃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了四大五因本空无我，了见自心其用，有二种差别。云何为二？一者净心，二者染心。要这样吗？此二种心法，亦自然本来具有，虽假缘合，互相因带。净心和乐善因，然体常思恶业，若不受所染，则称之为圣。虽能远离诸苦，正涅盘乐，但堕染心，造业受其缠缚，则名之为凡，沉沦三界，受种种苦。何以故？由彼染心，障真如体故。实地经云：众生身中有金刚佛性，犹如日轮，体明圆满，广大无边，只为五因，从云所覆，如瓶内灯光，不能显见。又涅盘经云：一切众生悉有佛性，无明覆故，不得解脱。佛性者，即觉性也。但自觉觉他，觉知明了，则名解脱。故知一切诸善，以觉为根，因其觉根，遂能显现诸功德树，涅盘之果德，因此而成。如是观心，可名为了。被怎么样？问曰：若复有人自求佛道要修什么法最为省要？上简单最快捷啦，他不要拖刷啦。为观心一法，好，观心一法4个字很简单嘛，很简单嘛。这里国学上你看了拢会晓，很简单嘛。你做得到吗？问题在做，你有法度做到迄个境界，不是你看这几字啦，这是理路，那你必须要行路嘛。为观心一法，总摄诸法，最为省要了何一法能摄诸法？心者，万法之根本，一切诸法为心所生。若能了心，则万法具备，犹如安尼啦，则万法具备。所有的心，我有讲，常跟你讲，一心生万法。
万法归一心。原来它是根本啊！如果能了心，才有办法具备了心了悟啊，就是明心见性啊。你要知影你要看到你真正的面目啊。这个物件伊甲写心，伊甲写分，心理修理分嘛吼，是啥物物件？你的真面目到底是啥？你要去遐看，看。爱觉见，犹如大树，所有枝条及诸花果，皆系一根。栽树者，存根而使生子；伐树者，这张树啊，种在土高底，它的根在树底，在土地里面吸收它的养分，光合作用，因而成长，因而结果。不管伊的根啦、枝啦、叶啦、果啦，不管啦，它的源头用你讲。但你若背起来呢，都无啊，考起来都无啊嘛。你的心嘛共款啊，心口你考出来拢无啊嘛，是毋拢无啊？拢无你较有可能会当生枝叶果子啦，拢无啊，树干都拢无。从这张树啊，种伫咧土骹底，伊扎根伫土骹底，伊才有生树叶、树枝、果子、树干、种子。你按这个下骹甲敲来，就无伊啊，心死了。你再来讲叫做心灭，是不是？心灭了。连心都无啊嘛，无啊是啥物意思？失踪，爱去报案，爱去报案啊，失踪啊！你报案嘛抓无咧，警察去抓嘛抓无咧，伊绝对无当抓。迄你家己知呢？心灭了啦，灭了根本连树根、树干、树枝、树叶、果子都没有了啦。回归什么大道里面，明明人活掉的哦，坐咧遮哦，心无，对，咱常讲出离啦，出离心的艺术。伐树者，据根而必死。若了心修道，则少力而易成。你们变啊，给死他听够了。不了心而修，费功而无益。故知一切善恶皆由自心，心外别求啊，终无是处。除了你这推来这个，你无法度去掌握的这颗心，主要这个有啊。免你求了，云何观心称之为了？了是啥物意思呢？你了解，了解，了心了，你了解。这个的意义，这个的境界，你了解伊的境界，道理咧讲，了义啊，了解伊的真意，了解伊的道理，了义、了心，这些字眼用在佛教经典里面用很多，佛教咧经典常常用到。你要了心了意呢？你要怎么啦？没有起心动念嘛，对不对？一出去你看明心见性，你就是真面目，一刹那你了心了，称之为了心了。要不然的话，都不了。
多不了了。哦，就是开悟，就是了心了。啊，原来观心称之为了，观心了。啊，你就看哦，原来你就是我真面目，你了心的，拢你这项物件，这个咧引导我累世累劫烦恼的代志，修的代志。啊，你观心你看哦，知影就是了，角见的叫观嘛，觉见。觉见等于什么？等于观啊。觉见的时候等于观，观什么呢？那个心。宛然你就是我累世的真面目，处理清楚你，这个，哦，而且观世的状况称为了心的，了解，了悟啊，这智慧拢相通的啦。菩萨摩诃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了世道无因，本空无我，了见自心起用。这菩萨啦，已了解世道无因世道的地水火风嘛。无因呢？无因是什么？色受想行识，本空无我，拢空呢。哦，迄毋是真正，迄毋是真实的。了见自心起用，伊了解自心起用，比如讲，咧关心观。起用的状况就是讲，因境而心生，因有环境。拄要载火车头拄着两个，拄韩国你会起心动念说，你韩国我来甲连一下。泰国我来甲连一下。你已经起心动念啊，动啥物念要甲连消话。但是咧连中间就一直去。安怎来安心？明明即摆咧角见了心拄个两个起心动念，我这两个生了佫袂歹咧，我来甲留一个电话，甲敲啦量一下，你是安尼？起心动念，说一已经到，你是消掉了已经到，这叫染心啦，污染了啦，污染嘞，我甲你污染，污染你清纯的心灵。那个染心有两种分别云何为二？一者净心嘛，二者染心嘛，染你感觉去染房，咱一块白布咱甲染色你只要染了就是变色，是安那会变色，咱的心嘛同款。咱伫这世间这世俗的代志，咱污染，咱足习惯就是伫这世间内底，长时间被渲染。所以都是背道而驰追求世上的名乐名利、尊贵、快乐因为有很多诱惑，就心里一直去染心的啦。第二种说法，亦自然本来具有，虽假缘合，互相因带，这相对论自然本来就有本来就有只要有你心原底就清净的啦。我心本来清净，你看刚才经书有讲，是污染来的嘛。当然心马上清净，马上污染嘛，这两种是不是相对的？两边的嘛。你买到无污染吗？买到污染吗？另外一点。所以假缘合互相因带，假什么缘合？假世间才会假的代志，假象。因为因缘，和，因为迄个缘分，这时间多太高三个来找车多拄着，迄个缘分拄着，因缘和，互相因带。所以你讲伊会答嘛，伊答你会想要安怎讲嘛，你吐来吐去嘛，尽心恒乐，尽心恒乐善因，染体常思，
恶业。你若心情无受到外境来影响的话，什么叫恒乐？你在极乐世界。人讲哦，永生的艺术哦，你咧境界内底，那是善因。人体常失恶业，你污染落去，你就开始思考啊，怎么用，怎么用啊，已经开始福业，开始有业啊。若不受所染，则称之为圣。哎呀，来诱惑，甲你城你袂对，因为你老船长诱惑你袂对，他就不受所染嘛，对不对？则称之为圣。内圣啊，内底个全是气，所以能远离诸苦。正涅槃热，当然有法度远离一切的那些假象来给污弄啊！哦，正涅槃热，为什么正涅槃热呢？啊，就无啊，无来无去，无代志啊！哦，撞来撞去转代志啊！哦，啊有人逐工爱撞足地抓，起来撞啊要假死去！哦，总爱撞你，啊无奈啊！除了你以外，要别人来撞啊！啊，就缘嘛，所以假象缘合嘛，套成第二抓第二字嘛。所以有可能你说我是爱伊我今仔这说我生日快乐。唔好甲想遐济啦，这是申论题，你甲申论落去哦，没完没了啊！就甲后世人要申论啦。好来，若堕染心造业受其缠缚，则名之为烦。啊，你有污染着啊，哦，啊来开始啊，来去作业袂，啊来考甜啊啦，啊考袂煞嘛，啊考袂煞处理袂煞嘛，则名之为烦啊，你就是烦人啦。哦，考袂煞啥意思无？你即摆安那了有无吼？即摆迄七股啦有无？八门诶粉啊有，啊种即摆啊要了，你今仔有去摕有无？啊你着摕迄高甜有无？啊落啊，啊伊了杀袂去，啊你着了，你知道？缠缚着，你走袂，你走袂去啊！啊这波上搞，啊这波车搞搞，都人啊，则名之为烦，沉沦三界，受种种苦，何以故？有彼染心障真如体故了。你真如，什么叫真如呢？心无伫个，黑云看的像心搞，眼光看不了，浊境、浊相、浊念，做回来，刹那间中搞，哦，迄速度够紧，超光速的啦，迄不是圣身超音速的超光速。何以故呢？哦，这讲了，实地经云啊，实地经我毋捌看过的。众生身中有金刚佛性，犹如日轮。什么叫金刚佛性呢？袂歹，不生不灭，一生哦，万万年啦，亿亿年啦，袂歹。啊，生育大地，生育天地。啊，伊袂歹，咱某体会歹，厝会歹，车会歹，道路会歹。也显袂歹，因为伊袂歹，称之为金刚嘛。哦 ，OK， 金刚佛性，众生身中每一个人有哦，有迄个袂歹性。简单讲，咱即摆人讲人性，哦，万物之性，犹如日轮啦。什么是日轮？你这样心本来清净，甲日头遐光哦，你只要无黑云甲你盖。无像乌的马天甲你砍，你讲你，所以证明咱逐个随时拢有这乌云，有代志爱砍的啦，有世间的十事敢砍。哦，遐撇开伊自然犹如日，哦，
体名圆满。什么叫体？迄个形体啊，你看啊，广大无边啊，发光啦，哦，广大无边啊，广大无边的金刚佛性，都要讲一个性，无尽啊，只为五因从云所覆。啊，本来看来我们都要讲啊，如屏内灯光不能显现。我刚才这导游知无？譬如讲，恁兜的导游，这个杆啊有玻璃杆啊，内底黑色导游，内底有一把，你是毋是看无？你看到黑的导游嘛？啊，明明伊内底是光的，但是这个导游你看到黑的。说屏内，如屏内灯光不能显现，你在黑色的导游看。若涅槃经云：一切众生悉有佛性，无明复故。所谓无明啊，就是都要讲人家乌云来看掉的啦，不得解脱了。佛性者，即觉性也，觉警觉啊，觉性。咱头下咧讲觉性，见觉性、察觉性，哦。讲啊简单嘞，咱有圣经嘛，咱有反应，对毋对？人三观动作，人三观人，每个人看得出来，觉性，佛性即是觉性。你见的时候绝对是觉见，毋是目睭见啦。开悟的时候是觉见，毋是你的肉眼见，会记住哦。这是无同的哦，绝对不是你的肉眼，这是天眼呐、不是，都不是，是觉见。觉是拄仔咱咧讲的，有圣经嘛，咱会感觉什么？对不对？但你明心你看，你真面目的时候，绝对不是用你肉眼看到。所以你把只要你把人看到的。都是虚幻，而且凡有所相，皆为虚幻。你干咩啊？见？甲见伊发生的时间，就是你开摩擦用迄个时间。其他呢，普通是咱用到叫做觉察。警觉、察觉，开悟迄个状况是觉见，用在那个刹那。但自觉觉他，觉知明了，则名解脱。故知一切诸善以觉为根。因其觉根，遂能显现诸功德数。涅槃之果德，因此而成。如是观心，可名为了。你这就是觉得讲你不要，你咧使用这个觉性的时候，你万袂记你咧使用，袂记这个原理，因为这觉随时你。那是根嘛，一个本根啊。咱人的本根，你自然的见觉性，自然的见觉性，觉知明了，则名解脱了。你开悟啊，了解啊，觉见啊，你会到是名解脱了。解脱之见嘛，故知一切诸善以觉为根啊。因其觉根啊，遂能显现诸功德数啊！依靠我都了解原来我一切代志拢是我这觉咧运作，包括世间的代志，随时拢运作。遂能显现诸功德数，涅槃之果德。
因此而成，嘛是用这个角度较有法度去了心啦。因为你有法度角见着你心意经历外口咧受啊出去，观自在，哦，观自在，观啥物自在呢？无所住，你的心无所住，外口咧受嘛，看到嘛，角见着嘛，可名为了，称之为了心了。我了解了啦，我了解，我了悟了，了悟称为解脱。原来那才是真正的本根的，春内拢假，拢短暂的，它不是永恒，它没有办法长久，它不是永生，哦。问上说真如佛性，一切功德因觉为根，未审无明之心，以何为根？这人那个懵了，你还没心的无明之心，以何为根呢？他就要回答了：无明之心虽有8万世间烦恼、情欲及恒河沙众恶，皆因三毒以为根本。容易贪嗔痴慢疑来做咱根本。也依这三毒做根本的，就是有我相存在，有我的存在，不是无我，有我它就会生三毒嘛。其三毒者，贪嗔痴是也。此三毒心自能具足一切诸恶。大家拢我懂了。第三毒心贪嗔痴慢疑这七情六欲啦，这五欲六尘啦，大行都有啦，我按那写出来。犹如大树，根虽是一，所生之叶，其数无边啦。迄生的代志是有够多啦，你敢若树枝啊、树叶啊有够多啦。见到一项尔，一支尔，根虽是一。遐侪叶啊，遐侪树枝，遐侪树叶，遐侪果实啦。每一个果实拢是代志，每一个叶拢是代志，每一个树枝拢是代志。源头一而已，就是那个根。我讲对。根虽是一了所生之业，其数无边啦。就是讲烦恼无边誓愿。对啊，这句话都要等同烦恼无边誓愿断。你看到同款？伊就讲誓愿其数无边啦，就是你的烦恼无边啦，代志无边啦，无尽啦，所以誓愿断。以三毒根，一一根中，生诸恶业百千万亿，背过于前的，不可为喻啊！这三毒最厉害，这贪嗔痴最厉害呢。但是做这些有无贪嗔痴呢？每一个人都有，因为它是众生性、佛性，佛性是生偏差异啊。这个囡仔足巧啦，大好大歹啦，大好就做做，大歹就做无红啊，安尼尔。三毒心，背过于前不可为。如是三毒心于本体中，因现六根，亦名六贼，即六事。六贼是啥？六贼眼耳鼻舌身意嘛六根变六贼啊，眼耳鼻舌身意唔对的，你把你安心看入去啊，听入去，看入去啊，想入去啊，悟入去啊，都唔对的，你要闯入去啊，就害着你啊嘛，所以六贼。阿罗汉为什么要无生杀六贼硬供？为什么？可惜这唔对的，要甲赌我遐，要我遐了，我袂当杀谁？杀什么六贼？阿罗汉杀六贼啊！还六七，这六七人眼耳鼻舌身意。色身香味触法，其他的我就会记，会看，好笑，会骗我。伊虽在嘛，虽在称之为杀贼，杀什么贼？这六贼。色身香味触法，色感，
声感、香味，对不？嘴巴，哦，触。所以后来伊讲吼，三种嘛，无声嘛，沙贼嘛，应供，应人供养，有声者啊，给什么？啊，必知我个人我个。沙色六者，其六事也。由此六事出入诸根啊，来引动你啦，贪着万境，人成恶业，障真如体，故名六贼啊。这拢要害你，那么真正这是来不死啊，对不对？给你想啦，诱惑你啦，引诱你啦，乌一个窟啦，叫你来跳啊，你落去啦，哎呀欢喜啊！那叫乌窟啦，你跳，你跳的时候，乌窟啦你跳，一切众生由此三毒六贼祸乱身心啊，污扰他的身心，沉没生死啊，无间地狱啊，沉溺的生死就是无间地狱。咱讲那地藏经都有来都有讲嘛，无间地狱嘛，轮回六趣嘛，轮回六道，受诸苦恼，犹如江河，因小泉源，激流不绝，乃能弥漫，波涛万里。迄个小小我都无法变作大，小小就无法变作大。若复有人断其本源，你安源头斩掉，就讲这样手按紧话放起来，规丛互你倒，其众流皆息啊！就叫创你啊！红灯来地平道，当时我去长跳人分一个拢无去啊，连紧都来放起来，心就放。当然无烦恼啊嘛！求解脱者，人转三毒为三聚境界，转六劫为六波罗蜜，自然永离一切诸苦。迄叫转经啊！看经书你甲转经，唔通多背经多死读，咱个调整转。暗门转到上去后，转上伊个160去啊，个诱导，迄袂使变歹囡仔去转三毒为戒定慧嘛，三聚境界嘛，转六贼为六波罗蜜嘛，精进嘛，禅定布施嘛，还有那个什么持戒智慧嘛，总共6项嘛，自然永离一切诸苦啦，你自然就离开啦。问六趣三界广大无边啊，若为观心啊，何有免无穷之苦啊？这是广人在问这我。答：三界业报为心所生的，一心生万法，万法归心。你只要不心生动念来讲的话，那我可以讲过，那我可以讲。本若无心于三界中，即出三界，游过来啊，无心啊，这个树干甲人经个靠起来相心无去，伊就无遐枝叶，无遐烦恼啊嘛，无遐烦恼无边誓愿断嘛，无啊嘛。所以过来啊，本若无心，本来就无心啦，现在本来无心啦，本无所住啦。无所住嘛，所谓因无所住啦。是两块，经有讲嘛，因无所住嘛，对吧？伊叫这本经来在讲嘛，本无所住嘛，本来无通大嘛，暂时住伫这肉体啊，这个讲嘛。讲的真兴趣，我听的真麻烦。本
本若无心，本来你就无心。现在讲本若无心，本来就无所住，无通个大，就是经讲的因无所住，本来你就无通个大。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拄着环境心都生出。住这肉体，这肉体我住这阮厝哦，你袂使来甲我抢哦。哦，你做个方法，心就生出来。啊，因既然先生，晓代志好，安怎做哪都开始啊？本来是无通个大，只有头大人开始一直来啊。所以本若无心，就是本无所住，因无所住。地公经过同款意思，但这句话你才讲是讲安尼。本若无心，于三界中即出三界。就复杂，于三界中哦，即出三界。于三界中，这个肉体同款住伫天地人中间这三界，徛伫这个中间，但是伊的心出伫三界，无心嘛。于三界中，即出三界。其三界者，即三毒也。三界就是啥样的？三毒，欲界、色界。随一个来舞弄嘛，啊！你心都无来，你要爱舞弄，你这好好啊，要爱舞弄也对，心就出来，你要爱舞弄也对。唐为欲界，称为色界，实为无色界，故名三界。由此三毒，造业轻重，受报不同，分归六处，故名六趣。就得了，趣味啊，趣味啊，故名六趣啊，真趣味啊，啊！咱来三毒来，贪嗔痴来，啊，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，看你作业的轻重，受报不同。地藏经嘛有写呢，哇，受业的轻重，甲伊报死的轻重，哦，伊嘛有写。问云何轻重分之为六？众生不了正因，迷心修善，未免三界。你甲修这种的身内底还无够啊？未免三界还是在三界。哦，生三清气了，云何三清气？所谓迷修十善了，妄求快乐了，未免贪戒了。啊，我著布施足济互人哦，我足欢喜的，我当得福报啊，吼。啊，毋是贪嘛？你想要得福报，毋是贪吗？敢毋是？对吧？不是贪吗？所以生贪进去了哦，赶快未免贪戒，赶快你贪戒来对了。生于天地，迷持五戒，妄起爱憎，未免嗔戒。赶快哦，以天改哦，迷持五戒，哪五戒？家己拢无做，哦，忘记爱恨，你天改来这样，还有爱跟嗔恨哦，啊，你看第几天呢？嘛是啊，他还有欲、色界都有，所以他忘记爱嗔了，未免嗔戒。你赶快要你嗔戒来对，贪嗔痴的嗔来对，生于人去。迷执有为，信邪求福，未免痴戒，白痴啊！你无法度脱离啊！哦，信邪求福，伊就一直祈求你啊，未免痴戒，无法度离开痴戒。生阿修罗去，如是三类，迷三清气。现在生阿修罗去，什么叫阿修罗？阿修罗是有咧修。但是伊修偏，修错去啊，修错去啊啦，修歪去啊啦，哦，修我都厉害哦，歪去啊，啊，称为阿修罗。如是三类名三清气，云何三众？所谓众，三毒心，为造恶业，堕
三众去，下就是地界。天的天界、人界、阿修罗界，当的就是在地界。哦，三众去，不是亲去。这恶业嘛，就当了若胎业重者，堕恶鬼道；嗔业重者，堕地狱道；痴业重者，堕畜生道。还多6项，称为六趣，就是六道啦。如是三众，通前三清，遂成六趣，就是六道，加起来都六道。故知一切苦业由自心生的，所有的事拢你心做来，拢你心生来啦。但能摄心啦，离诸邪恶，三界六趣，轮回之苦，自然消灭离苦，即得解脱。若能摄心了，调伏降伏你自己的心了，哦，主人。恶业就袂去，你自然就轻松啊啦，自然就解脱啦。哦，离诸邪恶，你也骗的啦，邪的唔能行啦，歹路唔能行啦，不要入于险道。哦，因老天子讲的，不要入于险道，人来多出来，你又入于险道。哦。问如佛所说，我于三大阿僧祇劫无量勤苦，方成佛道。云何经说？唯此观心自三毒，即名解脱。我奇怪啊，佛所讲的讲哦，伊受遐济劫啊，无量勤苦哦，靠我都做分的，啊是安那？你来讲，安尼观心就好啊。哦，啊这三毒就当解脱了。啊，我所言无虚妄，你讲佛讲的。无唔对啊，无甲你骗啊！阿僧祇劫者，即三毒心也啦，还就简单无？佛言阿僧祇汉名不可数啦，讲袂完的毒啊，还就简单无？哦，啊，袂你讲阿僧祇劫现在偌久诶，现在偌远诶，偌久远诶，从古至今。到现在现在偌济劫的，结果伊甲你讲，你的心毒三毒心尔，你的三毒心尔，安尼尔，靠什阿僧祇劫啦，你的心发出来。啊，袂咱看阿僧祇劫，吼，迄有够久的，变有够久，靠我毋知几条地靠有那成分呢，啊，结果伊就来讲，靠有这咧，你的心。三毒心尔，哦，汉名不可数。此三毒心，于中有恒沙恶念，于一念中皆为一劫。你只要有一个念头，恶念就算一条。你恶念你做了，你后壁爱修啊，啊，你做善后壁爱修。如是恒沙不可数啊！圣美经啊，你不知道为什么？故言三大阿僧祇真如之性，既被三毒之所覆盖，若不超比三大恒沙毒恶之心，因何名为解脱？你若无要超到这三毒的话啊，你要哪讲当解脱呢？今若能转贪嗔痴等三毒心为三解脱，你只要卖有这贪嗔痴调你心头的话，你这习惯甲改掉，这习性甲改掉的话啊，来啊，哦，唔能够安尼，你就我就解脱。是则名为得度三大阿僧祇劫，末世众生愚痴钝根，不解如来三大阿僧祇劫秘密之说，是讲咱无了解阿僧祇是讲啥，事实就是你的心生三毒尔啦。你只要即摆卖生三毒，按照开始，告诉阿僧祇劫。所以讲哦，世间众生伊无了解，不解如来三大阿僧祇的秘密之说啦。伊毋知伊咧讲的秘密是啥啦，迄就是秘密啦。
三毒心呐，贪嗔痴啊，岁云成火，成劫未起，岂不一物行人退菩提道？即马人讲的大嘛，退堂惊死好，莫修较济。遐尼久，长毋知偌济世，要惊死个。大马退堂退了了，啊毋是？啊退了了惊死啊！哇，这才歹修。事实真简单，就是你心内每一工内底三毒的贪嗔痴安尼尔啦。只要你这个习惯了改掉，好啊，就无阿生取邪啊啦。安尼有简单无？我感觉真简单呢。无简单就是因为你有世俗甲你牵绊住，世间的代志太多甲你牵绊。啊，所以后边念着这小语，把牵绊的事情一样你在执行，但你内心是无这样，我咧执行，内心是清净。啊，无你咩修？啊，无你去修阿僧祇劫，你看要修我当时。啊，伊这后来讲啊，这秘密之说啊，毙命呢？毙命呢？问菩萨摩诃萨，有此三句境界，行六波罗蜜，方成佛道。今令学者唯此观心，不修戒行，因何成佛？伊讲啊，你也无修戒吼，啊，家要去观心尔，啊，看心尔，啊，是免来当成佛，啊，这是安那吼？三句境界者，即至三毒心。你有法度调整你的三毒心、贪嗔痴。你调整你的三毒心，就是卖贪嗔痴，随时你的心头咧举，你头壳咧想，安尼就好。至三毒成无量善具，具者慧也。无量善法普惠于心，故名三具具。至三毒心也，至三毒成无量善具，具者废也。你若有法度调整你三毒，必戒定慧；贪嗔痴必戒定慧。你的惯性是安尼，具习惯在你的身上、心上。惯性，时间到，具者慧，你主人慧的，慧得上呢？长久以来没有见过的本来面目，称为慧。慧也，无量善法，普惠于心呐，对，明心见性的意思，故名三具境界。六波罗蜜者，即见六根，就是眼耳鼻舌身意。目睭、鼻啊、耳啊、身躯，色身香味触法，无明的波罗蜜就是因的梵语啊，汉名达彼岸，就是大智慧到彼岸啦。以六根清净，不染六尘啦。有听无入啦，有看无入啦，买当入，买当无入啦，在理啦。六根清净，不染六尘。即是度烦恼河，至菩提岸，故名六波罗蜜，大智慧到彼岸的度烦恼河啊！迄个真甲办起来啦，讲得较歹听，心要办起来。啊，心要办就对，你要办，无通办吗？对不对？心静啊，静到无所静，无感觉伊有伫个无伫，自然静。出离心是遐意思，就是从只下头前讲的，本若无心呐，原底就无所大，原底就本无所住啦。你讲你里面因无所住啦，
然后儿生其心了，儿生其心，这先过来哦，阴尽而心生后，一定不错。我这有问题无？我们在咧食茶啦。